大家好，我是谢秋，今天要来玩具开箱一下。平常我的频道呢，都是一些吃美食的一些影片。有时候我会逛虾皮逛一逛，觉得说哇塞，这个好酷炫，有那种很酷炫、很益智，或者是有那种很突破性的玩具呢，我也会做开箱的部分。如果说你有看到什么感觉很好玩的玩具什么之类的，都可以留言跟我说一下哦。今天我找到了一个非常非常厉害的东西，它是一个飞机。你们也知道嘛，我对遥控飞机有一个憧憬，但是呢，这个飞机又不像飞机，它很像是一种用手感应着它，它就会飞起来，用手去感应哦，它就会飞起来。这是什么样的一个玩具呢？我自己也是非常的好奇。它的价格不贵，好像200块左右。来，就是这一个啦。这个看起来呢，就是一个很迷你的一个小机器啦。我们近看一下它哈，它感觉就是一个球，上面有个那个类似小叮当的那个竹蜻蜓那样子，很简单。还有个充电线，名字的部分呢，它上面也是没写的非常清楚，都是英文字。来，我们直接打开来喽。哇哦！我怎么觉得它这边有一点破烂破烂的感觉？它真的能飞起来吗？有点小破烂哦。它里面的机器本体呢，看起来也是蛮错综复杂的。它底部这边有个开关，还有个抽电的地方。这一些洞应该就是感应的吧？哦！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太快了！哇，怎么那么突然？超帅，而且刚刚有一阵很强的风飘过来，来咯。所以是放在手上吗？它本身就有点电了，我先不用给它充电，我们就放在手上就好，然后打开开关。可是它刚刚转的我有点害怕哎。好，放在手上。哦，不对啊，它没办法控制啦，坠机了，坏掉了。等一下，这样直接飞上去，然后撞到墙面，然后它就坠机了，然后就现在飞不动了。所以我现在头看，太突然了吧？它刚刚是自己往上飞，不是我手去操控啊。好，头看又开始了。它风力太强了，它能砍半一点吗？这个设计到底是怎样？叫我哥来帮我录影好了。它这个是右手，它就会去感应它飞，它应该会跟着我手飞，可是它就莫名其妙撞墙，所以你帮我录一下。好，我要开始喽。哎、欸，有，哎，在客厅玩比较好，不对啊。哦，啊对，这边不是。没事，你不要碰它。这个到底是怎么样的概念？好奇怪哦，你觉得呢？它是说用手去感应它就会飞啊，可是为什么它就会自己飞，还不需要我感应？这个游戏有点奇怪。这个，我说只要在操场玩，那不就飞走？哎，对，在操场玩不就飞走了？那我们再试一次，再试一次哦。嗯，看我能不能用手去感应它。哎，等一下，你不觉得这个很像那个什么《哈利波特》那个金探子？嗯，有没有超像的？好，我们再试一次。好，我把它放地上哦。等一下，放喽。哎、欸，有。它就会断掉，而且它真的很酷，它就算你坠机了，可以一直玩，它不会坏掉。
它看起来很容易坏，但是不容易坏。我觉得这个东西超级棒，好玩的。只是狗狗看到这个东西会疯狂，它上面都是我狗狗的口水，它就觉得会动，然后它就很想咬。那我们现在在我们房间玩玩看，我房间比较小，不知道玩不玩得起来。我希望它可以一直停在我的手上，这样徘徊。哎呀，口水偏喷过来了。他现在呢是自己玩得很开心，他好像只要是东西他都会往上浮，完蛋，我抓不到他了，他就自己在那边飘了。哦哦哦，要坠机了，坠机了，糟糕，我房间有一点乱哦。我来看一下我买的这个到底叫什么名字好了，我怕有些人会很好奇也想买来玩。我在虾皮买的啦，它叫做闪光 LED 发光水晶球，它一个要价129块。感应的悬浮飞机，给你们看一下这个图，它就是用手去感应啊。它图片上是用手去感应没错，但是好像又感觉有物品，它也不会往上沉。真的要在一个空旷的地方玩比较好，在家里可能不适合玩。那就很开心跟你们介绍这一款很酷的玩具咯，希望我的影片可以把一个喜欢，不喜欢不喜欢叫气泡丢。我是 CHU， 每天5点发布影片，大家我们巴巴溜。话说我有多买一个想要抽奖送给你们，看资讯来怎么抽哦。